这一次又来到广州，非常难得。为什么说难得？因为我们要想，人生是非常短暂啊。第一点，生命是非常短暂，而且人生呢不只是短暂，而且是非常珍贵。我们非常难得能够会相遇，那么能够相遇，我们能够讨论佛法，这个也是非常难得。因为如果我们不这样想的话，我们会以为像很平常的事情一样。是呀，如果我们如果有想这个道理，我们就才会觉得会觉得非常难得，以及觉得要能够一起讨论佛法是非常难得而且很稀有的机会。这一次因为在第一次来这里之后，我就跑了整个可以跑了整大半的中国，那跑了很多的地方，去不同的地方教他们这个圣念处的这个课程。那么我得到一点观想，就是要跟你们大家让你们大家能够听到，能够思维一下这个法义。圣念处是大念处经里面佛陀所教的，因为佛陀也说过，他说这个修这个圣念处的是唯一之道，因为你修这个道能够达到清净，能够达到解脱的。它的内容里面一共有14种，就是安般念、思维仪、四种正知，那么还有这个三十二身分、世界差别，还有这个就是从第六到第十四是属于九个，是属于一个死尸人死了之后它的变化的过程，怎么样从一个肿起来的尸体一直变到白骨去。所以这整个过程是通过修习培养起正念，那么因为通过培养起正念以及正知，因为佛陀在经文里面一直在重复，就是正念正知，正念和正知。那么你通过正念和正知，而且还要通过精勤的修习，这样你就能达到你的这个预期的效果。就是正念就是萨蒂它叫做阿达比三巴加诺萨蒂玛，这三个字巴利文。阿达比是精勤，精勤很努力的在做，三巴加诺就是正知，就是一直在观察。这正知里面有四种，正知就是有意的正知，第二就是时宜，是不是时宜，是不是适当的。第三就是在我们的行处，就是在这边是讲圣念处的行处正知。那么第四就是不痴的正知，不痴的正知就是属于观照的部分。前面是在审，属于审查，是责罚，有意还是没有意，适当还是不适当，这是属于责罚的部分。那么行处正知就是说，你知道我在修些什么，我是在修观照思维，或者我是在修阿般念，或者我是在修精神，或者我是在修三十二身分，或者我是在修世界差别，这样你懂得你在修哪一部分的那个这个生念处。那么通过这样的修习之后，人你才会产生这个正确的智慧。这正确的智慧是让我们能够了解，让我们能够了解我们的这种修习法，会不会得到我们预期的效果。所以我们要得到什么样的预期效果？我们要得到断烦恼，我们要断出烦恼，以及达到道和果的目的，这样
断烦恼是什么？我们的烦恼是什么？我们必须要认知，我们的烦恼是因为我们执着身体是我，这就是我们的烦恼。如果我们能够在五蕴，就是色、受、想、行识这五蕴，第一个把那个色蕴解决。如果第一个把色蕴解决的话，我们就能够破除身见，那就能够从正道出国。当然，要达到破除身见，你要正出国，你还要断另外两个烦恼，那就是怀疑和寂静取。这三个一起解决，就是出国，这不是很难的，不是很难的。尤其连像你们这个年纪，如果你自己花一些时间在做，不要浪费太多时间在网上面，那个事简直是无聊，对你们没什么益处。不像我，我的目的是在那边找那些有缘的人，那些肯听的、肯听我教的人，我才教他们。因此，我的目的是这样来认识人。但是我不闲聊的，我只是要跟人家谈正确的佛法。如果他一跟我扯大乘的，我就不谈了。我就不要谈，因为浪费时间了，而且会弄乱了，会把如果你又要学北传，又要再来跑来学南传，那么你想要一只脚两个脚站在两条船上面，那是站不稳的，一定是翻的，一定是翻船的。所以你要决心，下起决心，我到底是要走北传的路还是要走南传的路。你要走北传你尽管走，我不去讲什么东西。但是如果你想要快快正果，那你就跳过来这条船吧，来这条南传的船，我教你，教你赶快正果。你正果的话呢，你就知道啊，这个地区就是这样的方法，没有比这个更快的方法，没有比这个更简洁、更加就是清楚的方法。为什么你不要学简洁而清楚的方法，而要去学 不清楚而且有点点含糊、不大清晰的方法呢？这样你不是在害自己吗？浪费时间。所以如果你们有学过北传，我觉得你们暂时把它搁在一边，专心学好这个方法。这个方法是叫做生念处，先学好生念处，你有了生念处的基础，你自然而然会学受念处、心念处跟法念处。但是生念处的基础打在哪里呢？打在修安般念，打在精行上面。你如果把这两个基础打好，你自然而然会修四威仪，你会把四威仪修好。这样你配合修每一天观修三十二身分跟世界差别，这样正果只是时间的问题，完全看你要多快，完全看你自己准备要花多少时间多快来正果。我的建议是这样，我每次地方去每个地方都是这样，天天你要做皈依三皈五戒，早晚课不能够省去，早课十分钟而已，晚课十分钟也不会浪费时间。然后你花其他的时间在静坐修安般念，调伏这个身体这个杂念，那跟着这个呼吸。那么它的过程就是四个而已：出入息、长短息或者短长息，以及全息，然后最后第四个步骤就是缓慢的出入息。如果你这四个步骤一步一步做上去，你就能够达到定了，你就能达到你要的定。通过一段时间的休息了，我不是说马上啊，它会达到定，达到定你会进入初禅、二禅、三禅、四禅。那么如果你每一次做完，尽管如果你能够达到初禅，或者不能够达到，只是达到进行定，都不要紧，都关照，关照身体的三十二个部位，从头看到脚，三十二部分。地大的二十二部分，水大的十二部分，加上火大跟风大，然后接下来就把它归类成为四大。地大的是什么特征？坚硬的、粗的、重的，就像八奥禅师所教的这样，硬的、粗的、重的、软的、滑的跟轻的，每一个部位来辨别它是属于哪一种的。然后这样通过这样的每一次一直在累积，累积你的那个
功夫，这就好像我比喻，每次比喻就好像我们有一条麻绳，麻绳是这么粗，像手指这么粗，里面有很多细细的麻的那个丝。那你拿一把刀子，对不对？你这把刀子如果磨得不利啊，利不利是关于你有没有修订的问题。如果你刀子磨得很利，达到粗长，达到二长，或者三长，或者四长，那刀子就很利啊，很快就把麻绳切断了。你的这神经就像麻绳这么粗嘛。假设你的刀子不利，你只是进行定，那你就很费力啊，你刀子钝啊，不利啊，所以切不断，你那个神经切不断。如果你有达到粗长或者二长或者三长，越高的长定，你的刀子就越利，越跟越加锋利，这样你切这个麻绳的这个过程呢，就很快就断了。所以我的目的这次就是这样来跑。这个工作并不是我今天才做的，这个工作我已经做了很久了，做了很久的时间，只是说我没有缘呐，没有缘来跑你们汉地，这样，而且也没有人介绍。直到几年前，那个台湾的那个那位居士叫信德的，是不是叫信德？那台湾的居士，他介绍我过来参加几个群，就我才认识这边的那些学佛的，学南传佛法，这样我才有机会。我也不能够马上来，我也差不多等了两年我才来，因为我不能够贸贸然来，我不能够来，我也没办法来应付啊。这个来晚的飞机票啊，什么啊，要 路途的要安排怎么样，在什么地方教啊，什么人来听，安排什么地方可以讲，那个场所，这些都很多工作做的。不过这一次，真的是很感谢，有一路上有很多居士都帮忙，那么而且知乎也一直在联络各个地方的人，才能够把自己的弘法的路顺利的做完。所以这个也可以感谢大家，感谢大家这样发心，为了正法能够使更多的人学到正确的佛法，能够帮助大家更快正果嘛。更快正果是为了大家的利益嘛，又不是为了我们个人的利益，是为了能够佛法能够继续延续，对不对？如果我们学会，我们不把正法延续下去，那到底我们是怎么样来对待佛法？是不是我们有责任的嘛？佛陀在世的时候，那六十个比丘，最早的六十个比丘正果之后，佛陀就叫你们出去吧，出去去教人家，教人家正确的佛法。前面也是对，中间也是对，后面也是对的，前三、中三、后一三的佛法，不要只是前面讲的好，中间没有内容，后面也没有内容。我们要讲的前面也是好的内容，中间也是好的内容，以及结尾也是好的内容的佛法，教人家怎么样好好的修，好好的正果。这个里面呢，都是有戒定慧的内容。你不要以为我这样讲，好像只是生念处没有戒定慧。其实戒定慧的内容都在里面，一定要守好戒的五戒或者八戒，斋日的八戒。那么你要天天修安般念嘛，精行嘛，这是定的内容。你看三十二乘分跟世界差别观，这是慧的内容，所以也就是八正道了，也就是详细的三十七道品。所以你不要以为生念处不是在修八正道，它就是在修八正道。所以刚才我也介绍了安般念的这个修法，稍微谈一下精行。精行就是它的步骤，就是你找一个地方，大概三十步左右，不要太长，一条直线平的，屋内也可以，屋外也可以。然后那个地方你如果能够侧脚走是最好，不能够侧脚走，你穿着袜子也可以。而且穿着鞋子会比较差一点效果，心要放在脚底，那你走的时候从一个点走到另外一点，你从一点走到另外一点的时候，你的心都是在脚底，然后你开始讲说我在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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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后接下来说我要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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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后就走过去。你就从慢慢的，你就从一边慢慢的
慢慢的走过来，在走过去的过程的时候，然后你的心一直在专注在脚底的感觉，脚底跟地的感觉，通过这样一步一步的左脚右脚左脚右脚，你走到终点的时候，你就说我要停我要停我要停，然后你停下来，当你停下来的时候，你是站在向着你去的方向，这时候你要转回头来，所以你就要说我要，你就说我要转身我要转身我要转身，然后你就转过来，转过来的时候你的脚平平的，你通过六个步六步来转身，就是每一次转这个60度向左转，左脚右脚左脚右脚左脚右脚，这样转完了之后，你又站着面对来的方向，然后你又再走回头去，又开始这样，我要走我要走我要走，那又再走回头来，慢慢这样一直培养，静静的走走走走走到你越来越安静的时候，你就开始已经有了定力了嘛，最少能够达到静心定或者初禅。为什么叫初禅？因为你有两个因素嘛，你有两个禅知，一个就是有寻，一个就是有视。什么叫有寻？就是你的脚步每一步的触觉是寻，视就是你的心一直跟着那个脚步，所以静心很容易进到初禅的境界。那么你如果你达到初禅的话，就足够了，然后你就开始观照，观照观照是什么？是不是我在走这个问题？然后你观照是左右脚在走，你再观照下去，你发现不是左右脚在走，是皮肉筋骨在走，皮跟肉跟筋跟骨，因为整个脚就是皮肉筋骨。然后你发现皮肉筋骨在走，你就一直观察它，然后你观察它慢慢越来越下细的时候，你再观察下去，发现为什么脚会上升，为什么脚会下降，你发现脚上升是因为风大，肚子这边的风大跟这个火大造成那个筋呢收缩，那么肚子这边的风压缩的时候，那个筋跟肉被拉起来，骨头也被拉起来，因此就上升的动作了。上升的动作完了之后，你的脚在空中嘛，那你脚要向前放下去，所以你在脚提向前的动作的时候，还是继续维持着那个风大的作用以及火大的作用，然后向前了，然后脚下去的时候是地大跟水大。为什么是地大跟水大？因为地大是重，所以它自然会能沉下去。为什么是水大？因为水大会使筋延长，我们里面脚里面最少有 六根筋，5根筋，每一根脚趾都有一根筋的，全部拉住了，那筋就会使那个脚慢慢的放松，放在地面上去。所以你这样观察的结果发现，原来我所谓的走啊，是火大风大和地大水大，到了这个时候啊，你已经看不到是一个人在走了，你不首先已经破掉那个我是的身体，然后你看不到我的身体的部分，因为我们看到身体的部分还是属于概念，还是属于概念。当我们看到是地皮肉筋骨在走的时候，那个概念慢慢变淡了，那个身体的那个整体的概念已经慢慢变大了。等到我们看到是火大风大地大水大在走的时候呢，那个整个个体啊，坚固的那个我的那东西已经被粉碎到完，结果你就见到真相了。如果通过这每一次这样修的话，真出果只是时间的问题的，很快的，不用太久的时间的。所以我是希望你们能够把这个精行花时间把精行做好，把念做好。那我等你们的好消息，等你们来报告我你们的好消息。个别的，就好像我这次在北京这样，那个女的来报告我她的好消息，懂吗？那我只是跟她讲啊，是很好啊，恭喜你啊。所以你们好好的做，因为这是为了你的利益。那你如果你做会的话，你可以教别的人了，懂吗？你可以教你的爸爸妈妈，对不对？兄弟姐妹，他们也可以做的。你可以教你的同事来做了嘛？这样，我看很快会有很多阿罗汉这里，对吗？那我就不用来了，我就可以告老还乡了，知道吗？那你们这里有人教了嘛？我就不用来了。好，有问题吗？大家？
到你那么有修为的师傅南传那边呢，因为我以前也是从藏密的师傅也教过一些法门，然后禅宗的师傅也教过一些法门，我就想了解一下南传和这些根本的区别在哪里。要解你什么区别，你在学的过程你就看见区别在哪里了，知道吗？然后你自己去发现它的差别在哪里，然后你自己想哪一个是正确的佛法。我这边是讲，我是教你们正确的佛法，我不是教你们相法或者四法，懂吗？我们要学是要学正确的法，就好像我们去金店里面买金，买金首饰，你要买 99.98% 的金，还是你要买80%的纯金，或者60%或者70%的纯金，那么其他是掺的铜啊，掺的银的，你问你自己。我教给你们的是100%的纯金，你们要哪一种你自己想啊，对不对？我们去买金首饰，我们当然要买纯金的嘛，对吗？你不要买假货嘛，我要买真货嘛。